至2022年4月23日24时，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里社区近14天累计报告6例本土确诊病例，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东里社区近14天累计报告2例确诊病例，本土确诊病例。经市疾控中心评估，按照北京市新冠肺炎疫情风险分级标准，本市自即日起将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里社区定为高风险地区，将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东里社区定为中风险地区。截至目前，全市共有高风险地区1个，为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里社区，有中风险地区1个，为朝阳区潘家园街道松玉东里社区，全市其他地区均为低风险地区。